everything sucks. Just kidding, everything is great.
我换黑发，结果那个八十年代去上课那个女学生是的。哪里啊？你呢是拿那个风景串子吗？好、哦，叫我吃掉了。我都觉得吧，上哎，我没想到，他明明不是写的11.83元/5件吗？啊、哦，对啊，你不拿了5件吗？是吗？好像4件，两个魔芋丝算2件了。哦，是这样吗？啊，不然嘞？我以为、啊、你以为一份吗？我以为一个品种1件。啊娘啊娘啊娘！你按品种咁计法，啊我攞全部攞二样，我可以攞咁6条啦。嗯，你量多啦，一个1块多呢、嗯。人家那个什么炒菜菜卖1块多卖一个 set 啊。你咁知我，你系买某支 Seven Eleven 贵嘅。嗯嗯。有冇咸嘅咩？有。吃太快了，嘿嘿。嗯，好不？嗯，真的是做上吃播，升职加薪。你感觉你搞爷根本打懂没猜到了？你好像个大傻逼似的。你不是想给人家看看是写的什么字吗？升职加薪。像鱼香精鱼没问题，那也不好吃，那这么有草莓味的吧？嗯，这我觉得随便正常。等一下人，好像好大一张香精味。哎呀，不再见，等下我先边讲。Apple juice。不是，可是我没有这么黑呀，蛮脆哟。它睇着那么浓嘛，那么粉状，这就不对了。反正我只觉得我自己脸挺圆。不是，我把瘦脸全部关掉了。我不想用这种。我想着开瘦脸这是什么样的效果。我觉得就瘦脸，我觉得好 K 型的。我是开不了瘦脸的，我可以开小头，但是不能开瘦脸，开小头啊要好影响啊。对，我把小头瘦脸全部关掉了。小头还好一点，瘦脸是就是那个脸变形。怎么进去了？进来进来。猫，嗯。你要知道，就是这个参数啊，当你特别宽的时候呢，你可以跟瘦脸那个参数抵消掉，它就变成正常了。啊？如果你的脸足够宽的话，嗯，开瘦脸能跟那个参数抵消掉的话，那就是正常值。那你他妈你的脸得足够大？所以就是如果开的好看的那种，那可能现实中就找不到这个人。你有他妈有见过谁他妈开美颜开的好看的吗？就是可能比他本人好看呢、啊，不然他开干嘛？真没有，这我不会。买一双呀？买一双。这整个人长？嗯？这整个人长满意了。你想让他中吗？你不想让他中？我在买奶。好笑啊！我在笑。好的，要去买咖啡吗？对啊。哦，去吧。喝完喝咖啡很绝，好吧？我没办法，希望我也喝。我要美式。我要广东式，你讲。我要热美式，常就是常温，常温吧，就是常温。嗯。因为想热的加冰有毒吧。
有啊，等一下它。耶，有这个。鲜奶咖啡冻吗？对啊，好像之前点过。那不是煮好的吗？对啊。我想要煮个咖啡冻。要一个鲜奶咖啡冻。然后呢？不要吗？不要，吃饱了。我长得，我觉得你长得有点像孙红雷。如果我怎么说你长得像帅的人，你会不会不开心？已经不开心了。I'm going to take a seat in outside our stores. 哎，昨天那个买一送一呢？ Buy one get one free. Yeah, buy one get one free. 好久没听这个词了。哎，这个好喝，你要吗？这啥？鸡尾酒啊？气泡。这啥味儿啊？这个是水蜜桃。然后呢？旁边那个。拿过来干杯吧。芭辣味我就喝。这好像没有芭辣味。橙橙味儿吧。鸡肉味儿。啊。鸡肉吧。鸡肉吧。鸡肉吧。那我也喝个鸡肉的，嘿嘿嘿。我转身又去买单了。哈哈哈哈哈。See, that's what I get.Instant noodles, snacks, sparkling wine. Yeah. It's time for my noodles. I'm walking in my desert with my time and soul.大一群哥都搞直播，胖胖胖，闻到香，有点香，但我不想吃哈、啊。我那天吃了不少了，今天早上在那里烤鸭腿，就是不想吃泡面。嗯，挺好。我为什么感觉我那五官看那么假的？咋啊？你看看，你为啥啥事没有？不知道，这是美元拿我一点办法都没有。丑到了，丑到了，丑到这个美元拿我一点办法都没有。Day three， 请保持直行。Sir 呢？有电吗，兄弟？有啊，我之前刚充完，好像没用了。给你能的呀！开玩笑，妈，那吃喝玩乐从来没吃过。
怎么不冷？我跑那么快干嘛？咋的？这件雨衣带下去也要挡风。风还大呀，还要风的王。冷到我，整个人他妈都。冻飞啊！你咋的？你是要搁车上吗？跟车上的音响对唱吗？没有，没有，没有。哎，牛逼吧？自带音响。哎，对，牛逼。没有人干得过。没人干得过你。哇，充分什么？充分显示这是什么小吃摊主的各种优势。哎，我他妈！准备出发，请行驶到湖滨河、19公里、啊、芙蓉大道、凤凰北路、迎宾大道，全程19.4公里，大约需要39分钟。我摸摸摸摸，有画面。うまくいかない言葉ばかりでうなだれる。夏の空の下どうにかなれとささやいた輝いたんだ最高潮さ届け朋友们排队请保持一米距离提前准备好核酸检测码谢谢The weather is so cloudy. So, so, so cloudy. I don't like the rainy weather. It makes me such unhappy. I like the sunny.